一、西栅试验二花果山阵容。在开发研究新阵容方面，西栅老街锋狼一直都是一把好手。近日，西栅老街伦总的第一神剑号居然也转成了花果山。他们在剑会 PK 当中开始试验起了两花果山阵容。不管物理版本怎么变，锋狼对于花果山这个门派真可谓是爱得深沉。二、OK 哥打废两只13级镜台童子。珍宝阁 OK 哥对于镜台童子的追逐从未停止过，昨晚他又找来了两只13技能镜台胚子打输，第一只胚子由主播阿海操刀，最终镜台技能不翼而飞，从一只价值120,000元的镜台胚子变成了一只价值130,000元的普通胚子。第二只镜台魔童由 OK 哥亲自操刀，同样也打掉了镜台，3.160破碎项链附加法爆伤害 3.34%。 黄鹤楼上架了一条非常有个性的160破碎项链，15段后灵力达到了352点，并且还附加了 3.34% 的法爆伤害。这条项链在物理的外表下隐藏了一颗法系的心。四、最尴尬的放下神用环圈。160级放下神用环圈，出伤达到了581点，只可惜居然是力魔双加68点。力量如果换成体质或者耐力的话，肯定会受到不少伏战女法系的追逐。 5.2008 安东更新镜台善恶，175女拔木走下神坛之后，善恶宝宝已经变得越来越重要了。昨日2008安东老板打造了腰只11技能的镜台善恶魔童，在吃完元宵之后属性还是非常不错的。